点上我念你了，同学们了，你们应该健康的活着。好了，到第二天5月30号下午，我和小波还有他的女友，他带着他的女友到我家来，我们俩关起门来干了约莫有2个小时，就商量着把这个6·2绝食宣言给搞了出来。小波的文笔非常流利，所以我让他执笔，他还先跟我假谦虚了一阵，要让我写。我从来没见过他这么谦虚，可是我比他更谦虚。然后我按照在电话里和刘晓波说过的内容拉了一个提纲我就去午睡了。等我一觉醒来，这6·2绝食宣言的草稿已经写成了。我稍微改了改，把过分激烈的语句给删去了，尽量改得更温和，更有建设性。到了这天晚上，我们去机场接侯德健。他怎么说服的侯德健，我从来也没问过。侯德健一路上都在问，你们为什么要干这种事儿，有什么意义？他实在搞不懂。他一个台湾人，又是一个唱歌的，一个流行歌星，对大陆的事儿根本就摸不着头脑。我们费了好大劲儿，最后又把刚刚起草好的那个6·2绝食宣言的草稿拿给他看，他看完之后才同意了。那绝食的事儿就是这么决定的。再过一天，5月31号，我们把这个决定通知了联席会议。我们还谈了谈设想中的这个绝食宣言的主要内容。军涛听了2个基本口号之后，就大为赞赏，马上从反对派的立场变成了赞成派。这天的联席会议上多了好几位新人，就是海外留学生和香港的学生代表。其中有一位女士叫程玉，是国民党元老程潜的女儿。还有一位女士，非常巧，正是前年6月份费孝通先生推荐我出席香港一个中国宗教伦理与现代化的国际学术研讨会的时候认识的，叫王正。他是芝加哥大学社会学系的博士研究生。另外是一位男生，美国学自联就是留学生自治联合会。学自联的丁健受海外留学生的委托，带了一笔捐款回国来，到底是多少我不知道，从来也没问他们。本来想的非常简单，回国之后一看才知道简直就没地方可做。他们说学生里边据说有60多个山头，今天我上台，明天你下台，生产领袖比母鸡下蛋还要快。多亏程玉和王军涛是老交情，他就想起去问问军涛这笔钱怎么处理，才不至于扔到水里。这天他们就是来和我商量这件事的。为什么来找我呢？是因为王军涛搞了一个，就是设立了一个什么6个人的一个什么广场财务监督委员会他把我也给弄进去了。其实除了这件事儿，我其他什么事儿也没管，1分钱也没见过。所以他们来找我商量他们一致认为说交给王军涛是个好主意。我不太同意，我就建议他们把钱集中起来，条件允许的时候在国内投资办个企业，一来是帮助国内的经济发展，二来安排一些肯定要被除名的闹事学生就业，赚了钱将来还可以出刊物、办报纸、资助学术研究等等。我说总会有一天政府不得不允许民间办报、办刊物。至于广场上的学生，
我说拿出一小部分钱，对他们尽点人道主义义务就足够了。你不给他们钱，他们也冻饿不死。他们当时得到的捐款已经非常多了。你就是给他们一座金山，他们3天里也敢花得精光。不光是在花钱上，在几乎待人接物的所有方面，我们后面这几代人确实比我们要洒脱得多。他们一辈子最讨厌的就是个累字。要是他们心里觉得你是个蠢透了的废物，他们就说你活得太累。这样听上去比较含蓄，比较有礼貌，比较合乎受过高等教育的身份。我们准备去绝食的这个事儿，我一直是小心翼翼的，不让公司里的人知道，就连万任南我也没告诉。我知道他绝对是不会同意的啊，肯定要鼓如簧之舌，拼命劝我打消这主意。事情糟就糟在我自己也把握不定，不敢说绝食这件事儿是不是个蠢主意。万任南呢，口才又十分了得，大家都叫他万总有理，搞不好我就被夹在他和刘晓波中间，左右为难了。所以我索性就先斩后奏，让他措手不及。没想到5月31号这天，我一上班，老万就把我找了去了。原来是刘晓波的夫人给叶延红副总裁叶延红打电话告密了。万任南一劝就是2个小时。我当时只好就来了一个叫金蝉脱壳，我让他去说服刘晓波。我信誓旦旦说，小波要是被他说服了，我就不去搞什么绝食了。我无意当中利用了他的一个小小的弱点，他对自己的说服力过于自信了。没想到他竟然中了我的计，同意约刘晓波来谈。我如释重负，趁他还没来得及反悔，赶紧逃了出来，去给刘晓波挂电话。小波不在家，他夫人接的电话，他是又抱怨又挖苦。他说小波神经不正常，他倒没有直截了当说我神经不正常，可我也不至于傻的听不出来。小波的夫人陶丽一向是非常赞成刘晓波跟我交往，他认为我能影响刘晓波，这回他才发现他是上当了。估计他那时候已经认为我已经疯的跟刘晓波没什么区别了。然后我告诉他说，万任南要见刘晓波，想劝小波别去绝食。不过我让他别对小波直说，不然他可能根本就不会去。等小波回家，叫他马上来公司。后来小波和老万谈话的时候，我正好去开联席会议了。刘晓波还把沃尔开西也带去了，不是有意的，是巧合。沃尔开西正好和他在一起，他们谈了1个多小时，谈了些什么我没细问。小波后来跟我只说了一句，万任南太自信了，以为人人都会照他的话去做。我没再多说。他们这2个人不怎么合得来，说起来也奇怪，我周围的这些好朋友跟我都处得非常好，可他们互相之间总是就像猫和狗一样，弄不到一块儿去。我试了不知多少次，想让他们彼此之间也交朋友，终归没用。好了，再过一天，6月1号上午，我们去了好几家复印店，想复印我们那个6·2绝食宣言，结果是没有一家敢接。他们说已经接到了公安局的通知，不许散布传播东兰消息。我们就只好在四通复印了200份，派人送到北大自治学生会，由他们给传播了出去。然后中午我抽空去了北大的27楼，通知了王军涛，让他做好绝食的后勤准备工作，
我还开了一个要东西的单子，包括帐篷1顶、折叠床4张、脸盆4个、大桶2只、毛毯4条、开水1桶等等。军涛正在主持联席会议，我只待了大概1刻钟，然后就去和刘晓波一起吃午饭。叶延红请客。席间，刘晓波说起，要不是有我在，他可能根本不会回国。他回来就是为了想和我一起干一番事业，办一份高质量的学术和评论性的刊物。他还认为我留在斯通完全是糟蹋材料，说我应该好好写点东西。他说：“你这么聪明，为什么不写东西？”他想必认为我写的那些经济学论文根本就不是东西。他们这些搞纯学术的文化人，尤其是搞哲学的，永远都把经济学说成一钱不值。他们误以为世界上除了马克思主义政治经济学，就没有别的什么经济学了。到了下午，我们就去王府饭店接受美国全国广播公司 NBC 的采访。这时候，刘晓波已经把高鑫也拉进来，所以是我们4个人去接受的采访。然后到晚上，万安南专程派了公司的3员女将到我家里，极力的劝阻，让我不要去干这件傻事儿。结果不但没说服我，反倒是让我把他们都给说服了。其中有一位还教我做结石气功，说是做这套功夫，几天不吃饭也可以不感觉饿。随后老万亲自打来电话说我不该去，我回答说，我不但应该去，而且你万润南也应该去。我问他说怎么样，你要是去的话，肯定影响很大。弄得他哭笑不得，他只好说，我要不是当着这个总裁，我也许会去。你作为公司一方首脑，做事肯定要牵涉到整个公司，这不是你一个人的事儿。我反问他说，那你为什么开那个国际饭店会议？早就说好了你不能卷入。他辩解说，那不一样，那是拉架，给学生钱是人道主义援助。北京市委不也给了好多东西吗？可你现在已经是跟共产党直接对抗了。我说不是跟共产党，是跟一小撮反改革的保守派对抗。接下来我又讲了一大套天下兴亡，匹夫有责之类的大道理，堵他的嘴。最后我说，为了不连累公司，我可以今天晚上就写个辞职书，明天交给你。他连连说绝对没有这个意思，他说我也是为你自己的安全着想。那一晚上我接了无数的电话，不知道是谁把消息捅给了学生广播站，后来才知道就是刘晓波。几个高校的大喇叭传播的沸沸扬扬。陶思亮还给我打来电话，在电话里让我保重身体，说绝食结束后请我吃饭，给我接风。我表弟罗安邦也从美国打过来电话，无论如何不让我去。他骂我是个混蛋，说我疯了，不想活了。我听得出来他都快要急哭了。我跟他一个劲儿道歉，保证说我死不了，我还想活着进一进共产主义人间天堂呢。最后他见就说服不了我，就反复问我能帮我做什么。我说你什么也不用做，要是你实在想帮忙，看完 NBC 的电视广播以后可以录下来留作纪念。临睡前我坐下来匆匆地给万润南写了一封信，我觉得十分对他不起，他百般的庇护我纵容我，因为在公司里头很多人在背后说我坏话，
然后他就说我去参与什么这个斡旋啊，统战部的所有那些事儿等等，他说都是他派我去的，其实根本不是。我呢，背着他做了那么多他不会赞成的事儿。其实我并不是不想让他知道，我是怕连累他。而且我最担心的就是连累四通公司，搞不好被政府封了门。所以我是绝对不赞成他卷入的。我到现在都不明白他为什么要开那个见鬼的什么国际饭店会议。结果我写的这封辞职信，没想到让叶延红叫手下人打了出来，散布到了全公司，又流传出去了，差点就成了，到我被抓起来之后，差点成了我搞反革命煽动的罪证。特别是里边有一句，我就是要在他们的白米饭里掺上几颗小石子儿，各一个他们的假牙。各个他们的牙还不算，还是假牙，什么意思？什么人才戴假牙？审讯我的时候，我辩解说，这是一种文学修辞，我指的是头脑老旧的保守派分子。6月2号下午，我们4个人先是在侯德健家里集合，我看见李双江也在那儿。李双江还表示他也要参加决胜。我可能说，你不想活了，你是现役军人呐，你这么干要上军事法庭的。他就作罢了。到了下午4点左右，我们到了天安门广场，在纪念碑的平台上举行了一个相当大规模的记者招待会。先是由刘晓波说明绝食的目的是为了抗议戒严和军管，我们主张以和平的方式推进中国的民主化进程，要以和平的方式来显示民主力量的坚韧。我们认为戒严和军管是阶级斗争式的以暴易暴的政治文化的体现。我们为此呼吁全体中国人从现在开始废弃和消除敌人意识和仇恨心理，彻底放弃阶级斗争式的政治文化。我们要求政府立即结束军管，并且呼吁学生和政府双方重新以和平谈判、协商对话来解决双方的对立。然后有记者问我们这么做是不是考虑到了后果？我说，所谓后果无非是社会后果和个人后果。社会后果我当然担心发生过激的反应。我说，我希望大家不要为这件事儿过于激动。我说，这没什么了不起的，不过就是4个人来饿3天饭罢了。至于说个人后果，我们很可能会去坐牢，可是政府不能关我们一辈子。我说，我最担心的是自己的行动会牵连四通公司，希望政府不要因为我个人的行动，我反复的强调说，这是我个人的行动，和四通没有丝毫关系。希望政府不要因为我个人的行动加罪四通，并且说我已经辞职了，表示我的这个行为和四通公司完全没有关系。其实后来万人南始终也没有批准我的这个辞职报告。然后侯德健讲了他几天前在香港参加的那个著名的港台百名大明星民主歌声献中华的义演。他说，到场的30万香港同胞为这次义演慷慨捐献了1300万港币。这就是后来港支联他们主要的一笔活动经费。他还当大家的面把他那个 T 恤衫上邓丽君奚秀兰张明敏成龙等等一众人好几十个都牵在他那前胸上，指给大家看。
然后高鑫以一个中共党员的身份讲了他参加这次行动的意义。我问刘晓波为什么他把高鑫拉进来，他说的就是他是中共党员有代表性。随后我们到广场的广播站去发表讲话，侯德健还大声呼吁学生们行动起来，把广场清理干净。他再次讲了香港的民主歌声献中华义演结束以后，30万香港市民从跑马场退场的时候，如何的井然有序，如何的没有在地上留下一片废纸和垃圾。他还说什么他发现他写的歌曲《龙的传人》当中有一个很大的错误，因为龙的传人不限于黑头发黄皮肤。我当时想他可能是不是指维族，我没问过他。他很抱歉犯了这个错误，并且决定修改歌词。我就接着说了，说如果我们政府中的某些人能有侯德健这样的自我批评的精神，中国的事情会好办得多。最后侯德健领唱了《龙的传人》。古老的东方有一群全都是龙的传人，巨龙脚底下做成长，长成以后是我们中国人如果说一旦高压到来，那么大家沉默的沉默，归顺的归顺，那么中国就真正没有希望了。到傍晚的时候，广场上已经人山人海，很多人齐声喊要我们4个人出来见见群众。我们站在纪念碑上，看着下面万头攒动的人民群众，真有一种毛主席接见红卫兵的感觉。不料刘晓波在那领头喊口号，跟李鹏压听的死磕。我听了简直头皮发麻，我偏过头朝高鑫做鬼脸，然后跟他耳语说，都是来看猴的。我那个好朋友，军队里的好朋友王东，他的太太李玲还把手伸过警戒线和我握手，我看他满脸都是眼泪。